一个大老爷们儿咋那么多毛病啊？爸，您不懂，这就讲究仪表。啥仪表啊？还齿轮呢？咱说的不是一码事儿，不一码事。老头子，来，把这双鞋换上，别露出个破袜子来，给你儿子丢人。好，我换才不得了。哎，爸，你别考，你别考，这靠垫是我刚换上，刚洗干净的，弄脏了啊！我连自己的椅子都不能坐了，干脆我和你妈的书一得了，省得你看哪儿都不顺眼。爸，您体谅体谅我哈，我不是那个意思。把这乱七八糟都撤了。不早了，我该走了吧？我走了。这还没过门呢，就嫌咱们脏了乱了的，将来一起过，还不定得啥样呢。这以后，谁是婆婆，谁是媳妇儿？到了人家，帮人父母干点活儿啊，少摆小姐架子。哎呀，就是跟他爸妈见个面认识认识，没多大事儿。那可不一定，讲话要有分寸，别少提你爸的职务啊。既然跟人家好了，就别让人家觉得配不上你，心里不舒服。哎呀妈，我知道了，走了啊。哎，等一下，来，把这个给他父母带去。哦啊，哎，路上小心，听见没有？啊，早点回来啊。阿姨，这是我妈送给您的礼物。哎呦呦，你妈也太客气了。魏国，快招呼小好姑娘坐下。阿姨，你别客气，应该的。你们坐。哟，这桌布好像是沈岩家的。啊，我是觉得好看，于是我就照着他们家的样子买了一条。来，喝水一杯。哎，对，哎，您坐，你坐吧，坐吧。来，谢谢。这杯子也挺眼熟的。哦，这啊，那是他借的。他说这个杯子有情调。俺家原先那些白茶碗、白茶壶的，也不知道咋的就没情调了。妈，您看您，那不是旧了吗？那旧了咋的？那不旧了不也能用吗？哎呀，小好闺女，她为了你来呀，差不点把俺这个家都拆了。妈，你老说这些干啥呀？咱饭做得了吧？时间差不多了。哎。来，这么多菜啊！阿姨，快来吃饭吧。吃饭。来，快动筷。哎，来吃。哎，尝尝我做的菜。谢谢阿姨，我自己来。还习惯吧？我们家吃饭啊口重，今天特意少放了点盐，不咸吧？好吃，不咸。那个小好闺女，你们俩的事儿什么时候办啊？我还年轻，还没想那么早结婚。再说了，我和魏国刚刚谈恋爱呢，还没到那一步。哎呀，不着急可不行啊！你都24了，是个大闺女了。我们家魏国都30了，这要拖下去，那我们得啥时候抱孙子呀？哎呀妈，你老问这些干啥呀？聊点别的啊。那人家姑娘上门，不谈这个谈啥呀？啊，你说是吧，小好闺女？啊，是，你说的对。我是说，我们家吧就是个工人家庭，你们家是高干，你能看上我们家魏国，那可真是他的福气呀。我就是怕委屈了你。没什么委屈的，我家里对我要求严，不许搞特殊，上学上班都得凭自己的努力。你看看人家，人家家的孩子就是跟咱家孩子不一样，懂事儿。哎呀，小好闺女呀，你那个手又白又嫩的，在家不干活吧？哎呀妈，
人家家里面有警卫员和保姆，用不着人自己干活。那嫁过来不就没有警卫员和保姆了，是吧？阿姨，我和魏国同学几年了，彼此还算了解。不过呢，他刚说那些话，说明他对我家庭情况还不清楚。我爸说过，不管是家里警卫员，还是保姆，还是家里的车，都是国家配给我爸用的，不是给我和我妈用的。如果我在家里什么都不干的话，那不就和咱们在苏联说的寄生虫没什么两样吗？一梅，对不起啊，我不是那个意思。哎呀，啥意思呀？我也没什么意思。我是说，以后不就是一家人了吗？是吧？那个，我们家那炕上几床褥子，缸里头有多少米，家里上上下下里里外外，不都得让好姑娘知道啊？哎呀妈，咱家这点东西还用算计啊？那咱老百姓过日子，那哪能不算计啊？像你前2天那样，炸几串糖葫芦，一瓶子油进去了，那下个月吃啥呀？喝西北风啊？对不起啊，阿姨，我不知道魏国会给我做那么多的糖葫芦。做了也就做了，也没啥。我们这个家跟你们高干不一样，日子过得紧巴点儿。哎呦，我是怕你适应不了。他妈这个人呐，心直口快，没别的意思，别往心里去啊。来，一梅，来，师傅。够了，我吃不了那么多。哎，那个吃不了那么多可不行啊！你看你瘦的，你可千万别客气呀！啊，你该咋吃咋吃。咱们女人不亏嘴才能不亏身子呀，将来生儿育女的胖一点才能顺呐。吃，该咋吃你就咋吃啊，快吃！阿姨，谢谢您的关心。我今天来，只是和您二老见个面，没有别的意思。我们的感情还没有到谈婚论嫁的程度，还得看以后相处的情况才定呢。合着你们俩的事儿还没定下来呀？妈，您就甭为我们俩事儿操心了哈，水到渠成，到时候啊，啥事都解决了啊。你们的事儿就自己办吧，我们也就不多嘴了。啊，那个，我去看看锅里的汤好没好啊？来，一梅，来吃菜，吃菜啊！一梅，你别生我妈的气啊！我妈这人她就这样，一天到晚柴米油盐的吧，就会说这个。不过，她还是很关心你的。老人家嘛，我理解。对不起啊，刚刚让你难堪了。哎，这一上来就提抱孙子的事儿，别说你了，我觉着都别扭。反正我理解你就是了。啊，哎，一梅，我们去看电影吧，我请你。老说请你去，一次也没去过。不了，我一会儿有事儿，改天再说吧。啊，那好吧。我跟他爸妈根本就不是一路人，往他们家里一坐呀，感觉自己就是个外人。谢谢。一梅呀，你又不是跟他的父母谈恋爱，别有太大压力了，大家熟悉以后就会好的。不是熟不熟的事儿，是根本就没有共同语言。他们家啊，就是那种老婆孩子热炕头型的。你都要当人家的老婆了，怎么了？难道你还不许人家要孩子吗？我现在根本就不想结婚，更别说要孩子了。啊，一梅，可这就是生活呀！一个姑娘要变成妻子，一个妻子要变成母亲。真希望你能快点结婚，将来生个女儿，和你一样漂亮，
和我们家小航是一对儿，那该多有意思呀！周书记啊，沈岩你找我有事儿？啊，关于瓦列基娜申请中国国籍的事儿，已经有结果了。他们是不是同意了？有关部门的意见是暂缓。为什么？列宁主义是战无不胜的旗帜，世界劳动人民紧紧地掌握着这个伟大的旗帜，就是掌握着真理，就是为着自己开辟不断胜利的道路。我们永远地纪念着列宁，而当现代修正主义者企图玷污列宁主义这个国际无产阶级的伟大旗帜的时候，我们的任务。玛丽亚，今天过得好吗？挺好的。你怎么了？没什么，可能是昨晚没睡好吧。坐下说。玛丽亚，周书记跟我说，你申请中国国籍的事儿没批下来。为什么？我符合条件呢，怎么不批？不是不批，是暂缓。现在国家有规定，苏联专家不属于普通公民，必须等到合同期完了之后，再考虑入籍的事情。可是申请的时候他们不是这样说的呀，怎么这么快就变了呢？政策有变化了。沈爷，我突然有种不好的预感。哎，童飞啊，这次你下来挂车锻炼，是不是要升职了呀？不准在这瞎谦虚啊！是不是这回事？这是必要的程序。现在是副处长啊，以后升职到处长都有可能啊。童飞，是，哎呀，这北京就是不一样啊！童飞升得太快了啊，比咱们都高出一大截子来了。高什么高？谁比谁高？我是个儿比你高啊，还是岁数比你高啊？玛丽亚，哎，稍，哎，玛丽亚，做中国的媳妇儿感觉怎么样？很好，幸福的要命，晚上做梦都会笑醒。瞧瞧，这可是咱们的好榜样。一梅、魏国，听沈岩说你们也快结婚了，就按照这两口子的路子来。谁说我们要结婚了？你净瞎说。哎，童飞啊，现在是咱们的领导了啊，童飞，以后你得多提携提携兄弟们啊！来，我敬未来的张局长一杯。来，等一下啊，你也学习打官腔来了，少拍马屁。你要是敢对一梅不好，我把你从头到脚给你录下来。好，来。我问你点事儿。我听说最近咱们和苏联的关系不太好，闹了些矛盾。你在北京，知道的消息也多，是真的吗？传闻是有一些。苏联要当老子党，给咱们下指导棋，对中国提出了不合理的要求，咱没答应。4月份发表的《列宁主义万岁》，还不是点名批评了他们？这说起来还挺严重的。哎呀，这个我就不清楚了。虽然都是社会主义国家，毕竟发展道路和社会环境不同，意识形态上也难免会有分歧。之前玛利亚申请中国国籍的事没批下来，我这心里边就有些打鼓，怕这事儿不好办。哎，你别瞎担心了，你们孩子都这么大了，真有什么变化，也不会受影响。
没什么事儿了，啊？哎，童飞哥，你可真不够意思啊！哎呦，来了也不告诉我一声。哎呦，你老这么风风火火的，我都怕了你了。怕我干嘛呀？我还能吃了你啊？现在童飞可是领导干部啊，你说话别那么没大没小的。领导干部怎么了？那也不能脱离群众吧？嘿，这小丫头词儿还不少哈。来，跟哥说说，毕业了有什么目标了吗？我现在正在联系省歌舞团呢。老实说，我还是很有希望的。这么说，马上就要实现自己的理想了。行，我得当哥哥得表示表示。表示表示。来，看看，专门给你的，什么呀？是不是你想要的？天鹅湖。啊，茶花女。哎呀，这些都特别难找的。看来你还没有彻底的脱离群众啊。史克洛夫斯基同志说，这次试验成功，后续方案进行了很大的调整，还需要回苏联去取一些图纸和设计资料。他和马尔科夫同志建议让你回去。真的吗？你看，他们都已经回去休假过2次了，可是你来中国快2年了吧，一直就是工作，这是个难得的机会，所以我想听听你们2个的意见。我当然很愿意了，我很想我的父母。沈岩，你觉得呢？太好了，我真替你高兴。只是可惜我不能陪你回去。那好，我就派人订票了啊！你们2个抓紧时间准备准备。谢谢。这个望远镜是我从横田大佐手里交货的。你父亲当年就是跟横田大佐作战的时候负的伤，所以这个望远镜也算是给他报了一箭之仇吧，留个纪念。哦，谢谢你。这份珍贵的礼物，是我们中苏2国友谊的见证。父亲看到它一定会很高兴的。回去向他问好。你们家2代人都为我们新中国做出了贡献。他有时间的话，希望他来中国看一看。我一定把您的话告诉爸爸。啊，玛利亚，你没走我就开始想你了。回去之后，向你爸爸妈妈问好。自从我们结婚之后，还没见过他们，我觉得我这个做女婿的太不称职了。我很快就回来，你放心吧。我要告诉你，你是我这一辈子最爱最爱的人。那是当然了。小航现在特别好动，一不留神就摔跟头。你在家的时候一定要看好他，别让他摔着。哦，放心吧，我会好好照顾他的。小航，妈妈亲亲你。宝宝不睡了是吧？万丽呀，我想给你买点东西，怕太累赘不好拿，换了些卢布，该买什么你自己买吧。谢谢妈妈。妈妈，我走以后，您就辛苦了，又要操持家务，又要带小航。妈妈，您受累了。你放心。替我问候你爸爸妈妈啊。瓦利亚，哦，一梅，瓦利亚，厂里派了辆车送你，怎么样？东西收拾好了吗？都准备齐了。好，来给我帮你拿。哎，
小航，一梅，你过来一下。一梅，小航从来没有离开过我，我怕他受不了。妈妈年纪又大了，妹妹又住校不怎么回家，请你替我照顾她。你放心吧，瓦里亚，我一定会帮你好好的照顾小航。你自己的事也要多上心呀！我回来以后还等着吃你们的喜糖呢。哪有那么快啊？可是梁卫国呢？他都要急死了。啊，再说吧。我，瓦里亚，东西都收拾好了，上车吧。好啊，我们在外面等你啊。小航，宝宝，让我再看看你，宝贝儿。放心吧，王丽啊，等你回来的时候，他一定是结结实实的小伙子了，都会叫你妈妈，是不是？妈妈。真乖，宝贝儿。沈岩。妈妈，这个真丝围巾送给你。这颜色很好看，围上看看。果然不错，谢谢，真漂亮。这是中国老字号的帽子，送给您。还有我的礼物，中国老字号的帽子。好啊，以后不要再买东西回来啊！这都是沈岩和他妈妈买的，他们对我非常好。我在中国没有一点后顾之忧，每天都很快乐。这是我们家的照片。你们看，这是我和沈岩在院子里拍的。这是他妈妈和妹妹，还有小航。这就是小航啊。小航，长得像不像我？像，一看就是我们的外孙子。你看那小脸蛋儿，长得真可爱。爸爸，我真想亲手抱一抱他。他还太小了，坐不了那么长的火车。等他长到2、3岁，我一定把他带回来，让你们看看。好的，好的。对了，这个望远镜是郝将军让我送给您的，这是他从横田大佐手里缴获的。我记得那个小鬼子，我记得他打起仗来很凶猛，我的腿就是被他给打伤的。这个礼物太有意义了，回去代我谢谢郝将军。沈岩，我已经到家了，父母都好，让我问候你和妈妈。我走之后，小航还好吧？他该打预防针了，保健卡在床头柜的盒子里。小航每次打针都哭，你抱他去的时候，别忘了给他买包巧克力。到家了。这就是你新分的房子啊，真不错。单位分给我的，这是我的新家。玛利亚，除了新房子，还有一件事要告诉你。什么事啊？你又多了一位亲人。是谁呀？你有嫂子了。你怎么不告诉我一声啊？不是的，这不能怪我。上周刚举行的婚礼，爸爸妈妈都来了。我刚要给你写信，就收到你的信，说你要回来了。早知道这样，我就等你了。那你也该写信告诉我。还没来得及写呢，你就回来了。快开门吧，让我看看新嫂子。我这就开。快点。亲爱的，你可回来了，我都快想死你了。你再不回来，我就要出去找你了。我们才分开2个小时，先松手。你看谁来了？这是我妹妹瓦里亚，这是我妻子。我是溜巴。瓦里亚，你比奥利格说的还漂亮。快进屋来吧，来，快进来。快进屋吧。奥利格说，你从小就是个有主见的姑娘，你不顾所有人的反对，嫁给了一个中国丈夫。还生了个可爱的儿子，他长得很漂亮吧？是的，他
非常可爱。这是什么？这是中国的茶叶。真香呐！你们等着，我去沏一壶。溜巴很漂亮，你们是怎么认识的？在火车上，他很热情，交往没多久，他就拿着行李到家里来了，赶都赶不走啊。后来啊，他就对我逼婚，说如果我不娶她，他就去跳伏尔加河。她真是个热情奔放的姑娘。是啊，哎，我原来的梦想是娶一个女飞机设计师，可惜啊，她后来嫁到中国去了，我就没机会了。奥利克，珍惜你的溜巴吧，我亲爱的哥哥。我会的。瓦利亚，你们的设想，我仔细的、认真的看了一下，非常的大胆。一旦解决啊，将会极大的提高飞机发动机的性能，但是难度也是巨大的。如果这个瓶颈不突破的话，那么再好的设计也无法实现，所以我们一定要攻克它，没有其他选择。瓦利亚，你和沈岩从中国寄来的每一封信，我在上面都一一的做了标注，你们拿回去好好看一下。还有这些资料，希望能够对你们有所帮助。数据核对的事情一旦有结果，我会马上打电话给你的。以前我就听说过算盘，但是我不知道小小的算盘竟然能够进行如此复杂的数据计算。中国究竟还有多少令人惊奇的东西？有机会我一定要去看看。如果沈岩听到您的这些话，一定很高兴。无数科学家都想战胜这个难关，他们都有相当好的科研条件，但是都没能够解决。你们真是太有勇气了，请允许我向你和沈岩表示敬意。好好干，我会尽我最大的努力，帮助你们争取早日研究出成果来。你们是我最值得骄傲的学生。谢谢您的鼓励，条件简陋没关系，只要有信心、肯努力，哪怕只有一点突破都值得欣慰。我们回去以后就开始进行下一个步骤了，还算顺利。谢谢你。不要客气。谢谢您。请问明天出发去中国的票还有吗？我要一张。3天内去中国的票已经卖完了，15号的行吗？哦，行，那就15号吧。您的票请拿好，谢谢。你好，妈，瓦利亚来电报了，是吗？所以马上就回来。哎呦，你看，看看儿子，哎呦，哎呀，儿子，今天就是星期六啊！啊，快去火车站接他呀！嗨，星期六的火车下个星期六才能到呢。小航，妈妈就要回来喽，高不高兴啊？咱们一起去接妈妈好不好？哎，对喽，再来，再说一次，看妈妈给你带好吃的回来了哦，妈妈给你带好吃的，好玩的哦，为什么不让去中国？我买票的时候还能走，这才3天时间，怎么就变了呢？刚发了紧急通知，我们也觉得很突然。奥列格，怎么会这样？到底是怎么回事？你这2天休假没有参加昨天的会，上级机关发了文件，具体为什么我也不太清楚。我是请假回苏联的，单位的合同还没有到期，我必须马上回去。真的很抱歉，我也只能表示遗憾。我是国家派去工作的，正在进行一项非常重要的项目，不能耽误，请你让我上车吧，求求你了。这个文件也是国家发的，那你自己看吧。瓦利亚，你别说了，我来。能不能帮个忙？让他悄悄上车算了，就当你是帮了我一个忙，行吗？这不可能放，车票上登记着名字和身份证号码，这都留着卷底呢。在中国，她有她的丈夫和孩子，他们都在家等着她呢。你就帮她一下不行吗？老列哥，我也很想帮忙，可是真的没有办法。这通知上写的很清楚，任何人都不能例外啊。
所有在华专家都将在近期内撤回来，而已经回到苏联的，绝对不能再返华。这是国家的制度规定，所有的公民必须无条件的服从。为什么要撤回来？到底出什么事了？过几天你就会知道了，请不要再问了。可我丈夫和孩子还在中国，我儿子还不到1岁，请你体谅我一下。我再说一遍，这是最高指示，任何人都不能破例。您也一定有儿女，您也有一颗疼爱孩子的心，请不要让我们骨肉分离。瓦莲金娜同志，我完全能理解您的心情，也非常的同情。但是此事涉及两国关系，请你以大局为重，不要再坚持了。到底是什么大局？我没有做任何伤害国家的事，我想家想丈夫和孩子。我很同情你，但是不能违反纪律。我们要执行上级给予我们的任务，没办法通融，也请你体谅我们的难处，好吗？你好，你的电报。哎，好，谢谢啊。不客气。怎么了？电报上写了些什么？瓦利亚说他被禁止上车，让我不要去接他。为什么不让上车呀？他没有说原因，只是说随后的信里面会告诉我。一种不祥的预兆袭上心头。我请了3天假，每天都去火车站等，希望能等到我的妻子，希望这一切都是老天爷跟我开的玩笑，希望瓦利亚能欢笑着跑到我的面前，但每一次我都失望而归。沈岩，你别着急，也许瓦利亚是有什么事给耽误了呢。不是有什么事情，而是他被禁止上车了。要不再拍一封电报问一下？我已经拍了，但是电报需要2、3天才能到。你说怎么回事情？怎么报纸上一点苏联的消息都没有？我说那么多消息，怎么回事呢？你别吓唬自己，也许过2天就有消息了呢。沈岩，沈岩，啊，邮递员刚送了一封信，你快看看。瓦利亚怎么说？出什么事了，沈岩？信上怎么写的？啊，阿伟怎么了？出去！哎，你去哪儿？干啥去？我去找什科洛夫斯基。啊？哎呀，沈岩，你找什么呀？车钥匙呢？孙阿姨，我的车钥匙呢？在手上嘛。哎，沈岩，沈岩，你小心点儿你。哎，同志，站着！这孙家楼不能随便进。我知道，我找什科洛夫斯基有急事儿。不是你找谁也不行，我真的没有门条不能进去。我知道，我真的还有急事。不行，你什科洛夫斯基，我要接着找你，你下来一下，我是沈岩。不能在这喊。孙师傅，我来。沈岩，你在这胡闹什么？我找什科洛夫斯基，他在吗？他一天没有去上班，也没有回这里。他去哪儿了？早上接个电话就出去了。任秘书，平时你跟他来往最多，你知道一些情况，他到底出什么事儿了？能告诉我吗？我没什么可告诉你的，你应该知道的，组织上会逐级传达给你的。回去吧，孙师傅。走吧。我正找你呢。咱们不要在这儿谈，赶紧去你屋里说。好。
上我屋里去吧，说吧。沈岩，快把你的照相机拿出来。拿相机干什么？我要你把这些全部拍下来，抓紧时间。到底怎么回事？瓦里亚写信告诉我，说苏联把所有的专家都撤走了，为什么？是这样的，今天苏联专家组的负责人专程从北京赶来，召集我们所有专家开了1天的会，通知明天全部回国，所有资料也必须全部带走，一个字都不许留下来。为什么呢？那位负责人说，原因是政府对我们在中国的生活条件和工作条件感到不满。这根本不成为理由。军工厂为苏联专家提供了最好的条件，有什么不满的？这只是上面的说法，我和马尔科夫没有任何不满。我们2个进行了争辩，但是没有用。我们也不了解为什么，非常困惑，各种猜测也非常多。沈岩，我是搞科学研究的，只懂飞机设计，不懂政治。可是这次的决定，我听出来了，2个国家的关系出了问题，解决不了，可能不久以后马上就要断交了。我真的不明白，2个国家关系这么好，怎么会发展到如此严重的地步呢？你别问了，我也说不清楚，别耽误时间了，赶紧拍，明天早上我们就走，拍完了赶紧还给我。明天中午之前，你必须把这些资料给我送来，千万别让任何人知道你有没有胶卷呢？啊，我给你带了一些，你别挑着拍，全拍下来。你最好把所有的胶卷全都给用上。这些可都是有关设计飞鹰飞机最重要的资料，你一定要把资料全都收藏好，千万不要让任何人知道这件事情，也不要让任何人知道我来找过你。我知道，你放心吧，我会好好保存这些东西的。我要赶紧回去收拾东西了，明天早上6点我去你们设计室找你。你最好再想一想，还需要我做些什么。哦，对了，别忘了给瓦利亚写封信。啊，我可以帮你带给他。你还有什么需要我带的东西，我一起交给他，我会尽力帮助你的。都拍完了吗？都拍好了。幸亏有你的胶卷，我给瓦里的信已经夹在笔记本里边了。啊，请你替我转告他，家里边一切都好，请别担心。这么多，里边2瓶酒是给你的，带回家喝。谢谢你了。哦，这件事情真是太突然了。如果早知道，我就是不吃不睡，每天也要多干几个小时。现在的设计正是最关键的时候，我们一走，你们将面临很大的困难，恐怕不能如期试飞了。我的内心非常内疚，我觉得这是我们不负责任，我们没有帮助你们完成社会主义建设。不，你千万别这么说。你、马尔科夫还有瓦里亚，为我们国家、为我们这个厂做了很大的贡献，我们永远都会记得你们。无论2个国家怎么发展，我们都是朋友。谢谢你，我的朋友。我走以后，这里的一切就全靠你了。你等一下。你还是赶紧走吧，这里不安全。请告诉何，如果还有机会，
我希望能和他一起喝酒，他是最好的朋友和最棒的酒友。好。再见了，我的朋友。望着斯克洛夫斯基的背影，我的心沉到了谷底。我不知道两个国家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但一种巨大的裂变一定是产生了。我心中涌起了一种强烈的感觉，我的妻子短时间内恐怕回不来了。苏联方面突然单方面的宣布撤走全部苏联专家，撕毁和废除了400多个科学技术合作的项目的合同，200多个尚未建成的项目搁浅。这一举动严重地干扰了我国国计民生的发展计划。怎么回事？现在我们非常的被动，飞机的研制正是最关键的时候，试飞计划恐怕要延迟，还有更多更大我们想象不到的困难。同志们，我们必须做好充分的思想准备，迎接这一考验和挑战。从现在开始，全场上下必须团结一心，度过这个难关。